这是什么坏了？这是刹车片故障，一想是这样。这是什么坏了？这是水泵出现故障，一想是这样。这是什么坏了？这是压缩机故障，一想是这样。这是什么坏了？这是离合器故障，一想是这样。这是什么坏了？这是3位4通阀故障，一想是这样。这是什么坏了？这是发电机故障，一想是这样。这是什么坏了？这是皮带接触异常，一想是这样。这是什么坏了？这是方向助力泵故障，一想是这样。这是什么坏了？这是底盘平衡杆胶套老化开胶，一想是这样。最后这车是什么坏了？第2个，第3个，第4个。答案你来说。